这是一则无输真假意的经文，伫咱的经书单内底有《申命记》的第11章11节到12节。咱做伙用这节的经文放伫咱的心内，这是主互咱的应允，主互咱的嘛。咱做伙来读来，恁要过去伫作业的迄个地，乃是有山有谷。 雨水滋润的地，是耶和华你的上帝所眷顾的。对年头到年尾，耶和华你的上帝会眼光常常看顾迄个地。面对新的一年啊，咱唔免去才会算命，也唔免去安太岁才会等等，因为咱有一个真大的应允。 就是对年头、对年尾，什么人要看顾咱？耶和华要看顾咱。咱甲边仔人祝福者讲，对年头到年尾，耶和华拢要看顾你。咱甲边仔人祝福者来，对年头到年尾，耶和华拢要看顾你。拢要照顾咱，拢要看顾咱。这是咱一个真大的嘛。 毋是因为咱敖，毋是因为咱方便济，乃是因为上帝会听。咱嘛毋免为着咱的今年头前有真侪的考验，学生囡仔有可能要拄着考试，咱就算咧工作，咱有可能嘛会思考后一个阶段，我是毋是要继续即个工作？我的工作，我的事业要安怎发展？咱有真侪面对新的一年，咱有真侪的。 思考，甚至这个思考也是带着考验的成分，考验咱的能力，考验咱的信心的等等。但是咱感谢主，因为主要引带咱的丰富。咱来做伙来读箴言第3章的第50到第60节，咱来读来。你爱专心仰望耶和华，唔通挖靠家己的聪明。 伫你一切所行的事顶面，拢爱认定伊，伊要指示你的路。遮讲到一句，遮讲到一个词，互咱真正爱放伫咱的心内，就是主要勉励咱，主的话勉励咱，伫咱一切所行的事顶面，来认定伊，来认定伊，来认定迄位听咱的上帝。 来认定迄位袂弃杀咱的上帝，即个认定比咱认定咱家己搁较悬。咱的健康、咱的家庭、咱的事业，咱拢爱认定主，认定主，互主来挖靠，互主来引带。我相信这就是咱伫新年的开始，咱应该爱向主献上的上要紧的一项，就是甲主讲：主啊！ 新的一年，我要将我的眼光放伫你的身上。主啊，过去的一年，这社会的大环境，这个政治的种种、经济的种种，互我的心思拢分散去，互我的心内也失去了平安。但是新的一年，我要搁一遍注目伫你。我相信，当咱注目伫上帝的时阵，咱所看落的一切，主要一项一项，甲咱引带，甲咱开路。 互咱的心会当找着迄条路，互咱会当行出一条新的路。迄条新的路，有可能是咱想拢毋捌想过的一项事。过年是真正大的喜乐的一项。我的老爸，伊是一个工人，伊是一个铁工的师傅。 讲真诶，啥物咱即马做流行诶，在平常时诶年假，讲实在，有时阵咱遮个做工诶师傅，讲真要啥物年假对伊来讲，其实拢无啥物意义，所以见红就着。讲真诶，无即款代志吼。所以讲说国庆日连假嘛连不到，拢228连假嘛连袂着，拢连袂着。所以阮老爸一年内底上大诶期待，过一大假期啊！ 过年啊，过年啊！我过年过了，拄过了呢。出去上班的时阵，就爱回头甲阮妈妈讲一句笑皮的话。过年了呢，
我头来讲啊，搁11个月就要过年啊，了解？欢欢喜喜搁去上班啊，带着。其实我想这嘛是是苦中作乐啦吼，工作真辛苦，但是家己讲啊，今个过年啊，过年过当好好啊休困，比较完整的休息。现代人可能佫较辛苦哦。现代人有时阵含这段的时间想要完整的休困，拢无一定会当好好休困。总是伫这段时间，犹原是咱较有机会休困。但是伫这休困的内底，其实对有时阵对咱安怎使用上帝互咱的时间是一个挑战，因为是一段真放松的时间。第一项，咱会当注意讲，是毋是咱会互咱的过度的放松，困无正常困，食无正常食，平常时会记即限制的物件，煞拢限制袂了。讲囡仔看电视看啊乐长，啊电视无看咧创啥？哦，歹势咧看平板啊。伫迄个所在花费真多的时间，啊，甲伊讲话敢若吼嘿吼，啊，但是每一个赞拢有记着。这也是或者是咱对这无健康的物件，咱知影爱限制，但是咱过年就安怎啊？袂要紧啦，袂要紧啦，过年了过来，过年了哇，这指数拢无稳定起来，体重也增加起来。咱是真放松，但是迄个放松并无互咱得到真正的满足，并无互咱得到真正的快乐。有时阵颠倒造成咱身体的负担。有时阵咱会拄到是家庭内底拜拜的即个部分。咱特别咱若是第一代基督徒，当然过年是一个几乎都会拜拜的时刻，哈。咱第一代基督徒必须爱面对着家族，还是这是风俗的压力，或者是咱是嫁到伫一个毋是基督徒的家庭，这个挑战是真大。有时阵迄个亲情的压力，咱毋知要安怎来持守咱信仰的即个信仰的坚持。第三项，咱过年的时阵，亲人朋友组织做一伙。讲用一个形容词来形容，讲罪人俱乐部啊，将这无完全的人，将这咱平常时就足够互相谈不练，但是咱将这足够谈不的人集合在一起的时阵，有时阵咱过年颠倒要联系感情，煞无注意讲了毋对话，煞无注意煞起了冲突。求主帮赞，互咱伫新的一年内底，咱会当谨慎，咱的喙啊，若是讲，也是讲，也是思想等等，互咱会当过一个欢喜得胜的旧历年。所以咱今仔日要对这段上帝的话，就是犹太人过新年。犹太人过新年安怎过？因就是守搬过节。搬过节，咱知搬过节的由来，就是摩西引带以色列人来出埃及。了伫出埃及的过程，即上帝用10项的灾厄来攻击埃及人，互即个法老王真正愿意互这以色列人来出埃及。但是最后的一灾就是要灭所有的大囝。而且含精生的大囝也要灭。然后，遮尔严重的灾厄，是每一个人拢会拄着，但是独独将这羊的火抹伫门外的，会当搬过，会当跳过，会当得到迄个救赎。所以，这就是每一年犹太人犹原用这个搬过节来孝念。即个上帝搬过的即个文字，各位兄弟姊妹，若伫圣经内底来看，其实咱这也是咧代表耶稣基督伫十字架顶面的即个救赎的功劳。若无耶稣基督为咱所做的一切，咱伫即个灵性的顶面，咱有一天面对上帝，咱若无耶稣基督，咱敢搬会过？咱就搬袂过啊！
若无耶稣基督会救阮，当咱到上帝的面前。哦，上帝问咱讲：你要用啥物来盘过你的审判？我要用我的伫地面上所行的好事来盘过即个审判。哦，是安尼是无法度过关的。我要用我伫地上，我要用我伫地面上所得到的名声来盘过即个审判，这是无法度的。我要用我所伫地面上所得到这亲情的温暖来盘过即个审判，这也是无法度的。我要为着用我对即个世间人类的贡献来盘过即个审判，咱也是无法度的。因为这个好，这个好无法度取消咱生命中的迄个歹。但是耶稣基督是伊价顶的宝血，真做咱的救恩。真做咱的疼，真做对咱的家庭、咱本身，当耶稣基督的宝血来抹咱的时阵，咱迄个应该着搬袂过的迄个罪，咱就得着洗清，得着遮扣，咱就得着搬过。所以，互咱看见新年的假期的内底，咱对即个搬过节学习的第一项。就是抹羊羔的血，抹羊羔的血，这就是代表咱爱瓦靠耶稣的救恩，爱警醒伫耶稣基督的救恩的内面。咱要安怎警醒伫耶稣基督的救恩内面？对咱来讲，一项上基础的，就是咱伫基督顶面爱警醒，伫基督的顶面爱警醒，因为咱基督就是代表咱。选择瓦靠主，基督就是代表咱选择来行一个得胜的生活。所以咱要伫新年的假期内底，伫咱的生活内底，伫咱甲厝里的人、亲族的斗阵的内底，咱期待咱会当得胜，咱期待咱会当应承着人，一定是爱瓦靠十字架顶的宝血来祈祷，一定爱瓦靠主，互咱的救恩。瓦靠主，甲主掠着。所以第一项，咱将咱这段时间，咱将咱的休困的时间，咱将咱这生活的主权，互上帝来带领，互上帝伫咱的身上来掌权。咱也为着咱甲厝里的人的斗阵，或者是咱所面对着这信仰无共款的一个问题，咱为着这来祈祷。特别，咱也着好好来。好好伫即个过年的中间，甲主祈祷，求上帝帮助咱，互咱有甲咱的亲人传福音的机会。因为咱拄则讲着，咱若无有即羊，无将即羊的血抹伫门埋，当即个天灾、即个灭绝灭命的天灾来的时阵，咱是搬袂过的。各位兄弟姊妹，咱的亲人敢搬会过？咱的亲人。敢有认捌耶稣基督的救恩？敢有接受耶稣基督的救恩？最近实在过年的这段时间，拄着真侪人，真侪阮所熟悉的人离开了这个世间，所以当然也包括着陈长乐的爸爸，陈长乐的爸爸用祈祷来。将即个救恩一代一代用祈祷来为着囝儿逝世，逐工提名祈祷，咱嘛看见伊祈祷的功效。现在政治牧师也伫咱的中间，咱看见一个敬虔的父母用祈祷将即个属灵的产业一代一代甲传承落来。牧师娘有一位真好的国中同学。伊就是一位真好的五专同学，拢伫这一两礼拜的时间离开这个世界。毋知你有看到一个新闻无？讲伫台北讲有一个怀孕的女孩子，什么在隧道那边骑摩托车被资源回收车撞到啊，那个下对什么就过世了。哦，这个新闻。这个新闻是牧师娘的五专真好的一个同学，32岁，32岁。
全顶落的893岁。所以伫即个时阵，伫过年的时阵，互咱也是互咱去思考，咱的亲人，咱的亲人伫即个，咱的亲人敢有用即个火来抹伫伊的心门顶面，抹伫伊的心的顶面，敢有体会到耶稣基督的救恩？伊敢有互耶稣来救无？所以，甲咱为着咱家己来祈祷，咱也着为着咱的亲人来祈祷，期盼咱伫过年的时间，会当搁一遍来摇动彼此的心，摇动彼此的心，互咱对上帝，互咱对耶稣有一个搁较深的觉悟。这就是将火抹伫咱的家庭的内底。第二项。犹太人咧过新年，因要食的一项物件，换过节要食的物件，叫做无甲饼，没有酵母的饼。所以因必须爱甲过去一年，才旧的酵母，因就爱来淡掉。所以因过节时阵食的饼是无甲的饼，所以用这也诚做因的提醒，用这也诚做因的提醒，过去的一年。在影响咱的生命，在我们的生命中发酵的东西啊，起价的物件，这个若毋是好的，若无合上帝旨意的，咱应该爱家留伫过去的迄年，咱应该莫互伊带到新的一年内底，用一个清的心，用一个新的心，保守这上帝选民的圣洁，来进入新的一年。圣洁，圣经内底咧讲的圣洁，意思就是分别。所以，这无甲的饼提醒这个百姓，因就爱将家己分别出来，甲过去的，甲这个风俗其他的宗教顶面来做分别。所以，对咱生活顶面的安怎来运用这个假时的，咱会当将咱的时间好好来做分别。咱会当先去好好啊计划，将咱的时间做好的安排。咱平常时无时间看的册，咱会当来安排。特别是这灵修的生活、灵修读经的进度，咱新平教会最近拢咧做伙对着新眼光的进度来读。咱若是过去的一段时间较无对着。咱应该爱抓牢这段的时间，好好将这个进度甲对付起来。上好，全家会当做伙有一段读圣经的时间，然后甲出去佚佗，这是搁较好。咱会当互相来勉励，互相伫这个所在鼓励咱，这应该是族长的责任啦。这应该是族长的责任。族长哦，咱在座的族长哦，我意思讲哦，即摆恁兜你上大啊！拜托的，爱起来呼吁，爱起来呼吁一下吼，爱起来鼓励一下，爱起来讲，来，咱食早顿吼，食早顿了吼，咱做伙去圣经摕出来做伙看，做伙读了祈祷，然后出去佚佗啊。这是一个真好的一项事。第二项，咱应该爱分别，这无好的娱乐，咱应该爱选择。敢讲过年就一定爱做无好的娱乐吗？这是啥物人规定的？有时阵是咱家己互咱的一个理由。敢一定爱啉酒来伤身体吗？敢一定着爱半暝才困吗？敢一定着爱规工来开会浪费掉咱的时间吗？咱敢会当好好趁着假期，咱好好真正庆祝，好好来联系，做一个对咱的生活、对咱的感情有帮助的一个优质的节目。今仔日啊，咱就过来底，大部分啊吼，一部分的兄弟有摕到即个资料吼，有摕到两种的资料。其实这拢是要帮助咱，互咱伫新年假期的内底，咱会当利用即个时间，好好做一寡有利益健康的活动。这张是Good TV 的春节的节目表，咱有时阵拢过年的时阵拢
有出去佚佗，有时毋知要创啥，伫厝里煞遥控器煞转啊转啊转啊，毋知咧看啥安尼吼。咱会当参考顶面的节目，真侪真侪啊，有趣味的啊，有囡仔的，有大人的，真侪。第二项，咱有分互大家啊，即份的杂志，你毋通看即份的杂志哦，要紧的是内底哦有一个夹页，即个夹页会发做啥物代志呢？它可以这样打开，然后再打开，就跑出一个台湾啊。这是啥？这是一个游戏啊，这是一个全家人可以一起玩的游戏啊。所以讲，咱若是伫厝里，咱若伫厝里开讲毋知要开讲啥啊，开始陷入尴尬啊。咱会当好好，会当用这来连接的感情，伊害咱会当好好来运用。伫搬过节顶面，咱阁有学习到一项，就是遮讲着讲摩西叫以色列的众长老来，甲因讲，恁别人着照溪口取羊仔，害伊做搬过节。每一个家庭拢爱摕羊仔，因为这就是一个全家的祝福的时间。伊害咱好好利用这大家真难得会当做伙聚集的时间，互咱有一个新春的家庭的聚会，互咱分享一年来所感恩的代志，互咱做伙吟诗，将荣光归乎上帝。阮妈妈、阮爸爸就伫迄个所在一直咧问，讲当时要组织，因为要约一个时间。大家做伙来敬拜上帝，大家做伙分享上帝的恩典。奉主的名，祝福咱每一个家庭。今年的新春拢是充满意义、充满上帝祝福的新春假期。咱三个来祈祷。主上帝，我要感谢你的恩典。新的一年的开始，利用犹太人搬过节的这个仪式，真做阮伫信仰顶面的提醒。主求你帮助，互阮会好好运用这段时间，珍惜你所赐互阮的这个假期，互阮甲亲友，互阮甲兄弟姊妹，会当伫感情甲信仰的顶面，拢会当得到水的培养，互阮的心。彼此联系无孤单，互阮酸软的脚、酸软的手，会当伫你的恩典内面，搁一遍得到快乐。主，阮感谢你，也将阮新的一年仰望伫主你的面前，求主你帮助，互阮会记得你用十字架顶的宝血来抹阮，竞选阮成做你的圣洁的国民，呼召阮成做祭司的国度。爱愿保养你的好所行，主，愿将荣光归伫你，愿你的疼喜乐伫阮每一位兄弟的家庭中间，愿安尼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